您知道吗？我们在唱歌的时候喷出的飞沫颗粒数量相当的惊人。国内有医师引用了日本研究，表示我们在大声唱歌的时候，每分钟会喷出2.5万颗飞沫颗粒，而大声说话每分钟也会喷出大约1万颗的飞沫颗粒，咳嗽则是会喷出1.5万颗飞沫颗粒。想要减少飞沫颗粒，其实只要简单的戴上口罩就可以了。要确实把口罩戴好、戴密合，一般的外科口罩就可以达到不错的防护效果。3、5好友相聚 KTV 包厢内一同欢唱海岛步行。虽然室内唱歌从11月开始就不用戴口罩了，但有国内医师提醒，根据日本研究，一般人大声唱歌时喷出的飞沫颗粒数量可是相当惊人。那如果你大声唱歌的时候，你有25000颗的飞沫会从你嘴巴里面喷出去。你在唱歌一个很嗨副歌的时候，你嘴巴不会闭起来的。唱嗨歌其实喷的最多。这项日本研究使用超级电脑破解，发现人类大声唱歌时，每分钟会喷出2.5万颗飞沫颗粒。如果是大声说话，每分钟也会喷出大约1万颗飞沫颗粒。咳嗽则会喷出1.5万颗飞沫颗粒。最好的方式当然就是戴口罩。在病毒大流行之下，如果我们社区也是属于危险的时候，记得戴口罩是蛮重要的。想要减少飞沫颗粒，简单戴上口罩就可以，但戴布料口罩防护效果最差，几乎没有办法阻挡飞沫喷出。选择一般外科口罩就要注意有没有戴好，如果不够密合，飞沫还是会外漏。戴 N95 口罩防护效果最好，但可能会没办法长时间唱歌。另外，医师也提醒，打哈欠、打喷嚏和打呼，虽然不像唱歌会喷出大量的飞沫颗粒，但也会增加病毒散播风险，民众随时都要做好自我防护。记者综合报道。